对啊，包装自己啊。他们很会包装自己，他们就算连骂人都很会包装他们的用语。我们从来不包装，骂你就直接操你妈，还跟你包装什么？如果真的在96，不要玻璃心，因为你会每天会听到好几次操你妈。这边要稍微解释一下，365他们的想法其实他真的就是要叫1175跟534扛主力天兵线，他们是要中间黄庭打穿光水的，只是他们没有想过说两边的战线都崩溃的如此快速，咪咪呼不出领地，然后534两个大扩就掰了。其实我觉得都差不多吧。你说他们365要来先压我们的话，1175跟534也是很快会被1093推出去。我觉得结局不会变啊，因为什么呢？我们一开始会比较难受而已吧，前4个小时。我们机场铺好的时候，我们人出来的话，我们野战会比较轻松。最主要1175也没有核心玩家，那你咪咪不打的话，其他人想说，那我干嘛去拼命死？有观众问关于365投诉960用代打的事情，自己也一大堆代打嘛，笑死。365一个机器人王国，他有凭什么投诉？我们打1534那一季，几乎 JST 一半的人都帮1534代打。1474也有，好不好？我们打1474，他们也是帮他代打。我们打1307，整个365至少有30%的人都是在帮1307代打，就是双重标准。他们可以做的事，你们不能做。他们可以用同步器可以代打，那就960就不行。人家1000多人打200人都不觉得丢人呢。他们现在整个韩国论坛都在讲，都是534太废，他们才会输的。534官司就开始打了，你怎么可以怪人家？534有在认真打，只是说王国实力摆在这儿。他跟我们打完那一次之后，他们已经有很多大佬移民，他们其实核心战斗力已经很薄，他们有几个100亿以上的车头都移民了，要么去养老，要么就换国。你们没看脸书1365发的？他说叫他们的人找代打，就534在那说什么他妈的960你们找代打，说什么你们最好把你们账号给你们信任的朋友，让你们去玩。那就是这个截图，不是他找代打，他还有解释。这个 NK Rock 就是那个他们的 R5啊。如果没有我们960在关武扛了雷加365跟他们消耗，其实雷阵营，我个人觉得雷阵营是一个动员能力非常强的国家，他们有很多玩家是非常肯打的。雷阵营其实我觉得他们在这里打不错，他们随时都可以一直死回去，又一直出来再一直跟你打，他们不会说死了几波之后他们就不打了，但他们还可以一直爆一个很不错的球出来，帮助365打我们的侧面。其实不然的话，我们的10期其实可以守得更轻松一点，很多次守不住10期都是365的主力打过来之后，雷阵营再从侧翼夹击我们才会放弃那个要塞被点起来的。960两兆击杀了耶，单盟2兆击杀。很多人就是想看960输一次，我们也不会让自己陷入这种窘境哦。跟打拳击一样吧，你不可能会有轻量级的去跟重量级的打拳击赛吧，是不是？我们尽量维持双方的数据是公平的，就好像这一次365一开始已经是3个先锋抱团了，他们还要拿数据最好的水阵营，我就觉得他们很不要脸，他们就怎样都要做到外交是82开的嘴脸就很恶心，然后最后还不甘不愿去拿雷，其实雷表现也不差，现在就借口一堆，我是不懂，现在又开始制造风向，反正外交这种东西，我们不可能球队960的体量就是这样啊，建国基调也是这样，我们不可能说去单挑93或单挑254这种超级人口大国，我们其实正常来说，我们在 KPK 的定位一定都是侧翼重拳，但是我们960就是因为当了很多次老大，所以就变得很奇怪，然后大家都觉得960要当老大，我们的定位本来就不是老大的定位，在超级先锋大战当中，我们真的只能当个侧翼的，就像这一次的 KPK 这样，如果93主顶365，我们黄庭我们在右翼就重拳出击啊，我们这边右翼就推得很顺利了。我跟你讲，就算侧入1175跟1534，他2个国家2个先锋来挡960，我相信他们都挡不住我们的，因为他们的弱点真的太明显了。你连1365，他在关武打也是要他队友帮助。1365这边讲，他们没有雷阵营在那边捣乱，他们哪有那么容易一直把我们的要塞点起来推掉这样？我们那时候也是守得很辛苦啊，人真的太多了。对的，很多人不站在960的角度去想，一直想着说960永远不会输，永远不会败，你怎么知道人家内部撑了多久，多辛苦多累？很多人没有想到这一点，并不是说960要把自己撑到跟神一样高，反而960的压力很大，就因为你们想着华人的骄傲，华人最强之类的，他要撑起这个名号，压力很大了。
你们不知道而已，不能要求这么高了。就是我们去单挑093、单挑254都是很不现实的。但因为我们很多人其实像我们这次很多人也是打到很累啊，因为你要想哦，我们很多人是关5打10天，然后关6有些人又继续打，我关6是有稍微休息个2-3天啊，那我们黄庭又继续马上打了，那你觉得有多少人？就讲关5有多少人可以连打10天就好？你们自己打 KVK 连打10天有几次就好了。开了关6之后，最后的那2-3天比较轻松一点吧，队友有帮忙扛。没有那个轻松是有共识造出来，因为大家都知道我们要在黄庭，那时候都是无效消耗了，所以那时候大家已经有共识是要休息了。有的人一打7个 B 应该可以啊，你们不要想那么不现实的东西啊，莉莉丝不可能这样子分配啊。我们打的一定都是顶级先锋啊。像上次我们打1474，我们只要3个人就可以把光阵营封门了，3个人哦，我们3个人飞过去，光阵营就会封门了，我们3个人可以打对面一个阵营。对啦，你们自己想一下啦，有多少场全服关注的 KVK 都是960做出来的，都是960的 KVK， 你们自己想一下啦。他们这场 KVK 也是全服关注啊，那2489什么142那些都不看了，你们都不去看了，都跑来看这一场 KVK。每次打完 KVK 在打这的时候，你肯定会抱怨啊，很累很辛苦。我用98账号有无限加速支援，也是打到吐血，很累的，你们体会不了啊。这个有自己来打过就知道了。不过还是很爽啦。每次打完 KVK 在打这的时候，你肯定会抱怨啊，很累很辛苦啊。可是打完之后，你再回头去想一下那个过程，很爽，真的很爽。都有可能啊，我觉得能跟307同盟也不错啊。307它可以弥补960的略微当探的时段啊，没有说永远的敌人，也没有永远的朋友啊，都看当时候地图怎么配置。会跟365同盟吗？关系好也是会打，因为做游戏就是这样啊。我们今天跟你结，明天说不定就会跟你打。反正大家要的是一个体验，没有说，我是觉得国服那一套在这个游戏是不存在的。说什么人情世故，我觉得那些都是废话。什么叫人情世故？这些人也不是你现实，我讲难听一点，这些人也不是你现实生活中的朋友，就是大家在玩游戏要一个体验。1254也有跟我们讲啊，我们说，那我们打完365，我们下一季我们可以约一次再来打。对啊，我们约了再打，这个都有可能。班尼都 OK 的啦，他很随和的，他要打就打，他才没有什么人情世故跟你讲我们要怎样怎样，我们要休息之类的。约好就可以打。如果 Arvix 的王国说要来跟我们友谊赛来打一次，我们也会打，只是人家没开口，我不可能去找人家。毕竟人这么多，对方人这么多，你人这么少，你怎么可能去应战？可能去丢那个挑战书呢，对不对？无论现在也没有特别要挑战谁，就是这样。对啊，674我觉得可以挑战啊，那个日本王国Arvix啊，我不懂啊，看他能不能自己打自己吧。1V KVK 不行啊。1V 他们 KVK 他们有他们联赛的包袱在，他们不敢死兵 KVK 是很难。我其实跟960也不会解散，都已经成为一个历史了，一个传奇了。960这一次又在延续不败神话，这是刚好第10次 KVK。一样的问题啦，就之前很多人讲什么压老弃坑之后就会倒。如果一个王国只靠一个人的话，那王国也不用混。如果你们没有问题的话，就要感谢豹哥了，要请豹哥离开了。好，那我先离开。可以，谢谢豹哥。